在战争电影中，我们经常能够看到投放炮弹的场景，而观察仔细的小伙伴们难免会发现一个问题：为什么炮弹只有在击中目标后才会爆炸？空中飞行了那么长时间，是怎样保证自己不会爆的呢？这就让我们不得不了解一下炮弹后面那几个螺旋桨了。事实上，炮弹之所以能够控制爆炸时间，全靠它们。它的全名叫做陀螺引信，是延时引信的一种。当炮弹被投放后，随着急速下坠，后方的螺旋桨会随风力开始旋转，经过精密的机械设计，炮弹此时是相对安全的。可一旦转到一定圈数的螺旋桨或接触目标，导致螺旋桨停止时，撞针就会撞击底或发生爆炸。这样做的原因不仅是为了防止炸到自己，投弹手还能够根据战斗情况，通过调整爆炸时间来控制爆炸，从而达到最大杀伤的目的。随着技术的不断升级，如今这种机械引信也逐渐被电子引信所代替，其中最常见的3种分别是无线电引信、激光引信以及红外线引信。以激光引信为例，它会向外发出激光，当接收到慢反射信号后才会爆炸。不仅爆炸位置精度高，还有着较强的抗干扰性。一般都是通过不同的使用要求对引信的种类进行选择。屏幕前的你是不是又长知识了呢？